好，那你其实来关心这杨柳台风的最新动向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啊，记者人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是在阳明山2子坪的停车场。那透过画面也可以看到，现在山区的风势跟雨势呢都有明显的加大。可以看到，其实树木呢是被这个强风呢吹得左右的剧烈摇晃呢，就可以显现现在山区的雨势呢还有风势是明显的加剧的。那根据大屯山观测站测得的最新资讯呢，其实现在阳明山这边呢，最大的阵风有来到了10级的阵风，而且稍早的时候，其实有不少的登山客一早就来到这边来登山哦。他也提到说非常的害怕，来听一下稍早访问。可是上到里面有一阵子，就有一点担心，赶快下来，就没有待很久。对，其实还是有点风险呐。对啊，你要上山，2子坪这边算是比较安全，因为它有一边是山壁，比较不会被吹下去。可是如果一般山有的地势会比较危险，风其实对就是会这么大。就一阵一阵的。好，我们可以听到，其实登山客刚刚就有提到说，他们早上8点多的时候来到这边登山呢。2子坪停车场开始登山之后呢，其实呢在中途就被这个强劲的风势给吓到，一路要赶快的想要回头，就是因为这里的风势呢真的非常的强哦。你可以看到啊，就连旁边的这个公共厕所呢都是被连根拔起来的，现在呢被强风吹得摇摇欲坠，就可以显见在山区这边的风势跟雨势呢，因为随着台风持续的逼近台湾呢，现在山区的整个状况呢都是明显天气变得非常的恶劣。再加上呢，其实稍早我们刚刚从这一个文化大学，甚至是从小油坑来的路途上呢，甚至因为这个下雨的关系哦，其实现在的土石都非常的松动，因此呢，在路边已经出现坍方的情形。因此提醒观众朋友呢，今天虽然呢台北是正常的上班上课，但是没事呢还是不要到山区活动，要留意自身安全。以上就是现场最新气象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好了，各位观众，现在我们就在日岛的南寮渔港，可以看到，其实这边呢就是这个船只停靠的地方。那可以看到呢，其实在台风之前呢，就已经有许多的这个渔民呢是将船只停靠在一旁，也可以看到呢，船只上面已经是绑满了这个绳索，就是怕这个台风天呢会有这个影响。那其实也可以看到这个交通船呢也是都停放在一边。不过其实可以看到，虽然这边的风势没有像这个岸边那么强劲，不过其实呢这里已经比较靠近了这个港口的地方，所以现在这边呢因为风雨还是逐渐的有增强，所以可以看到这一个船呢也不断的在这个摇晃。那另一旁呢是可以看到有这个很多的机车是停靠在一旁，这个就是租车业者呢就是怕这个摩托车会被这个台风天的风雨给吹坏，所以停放在这边。不过呢还是要提醒民众一定要非常的留意这个台风的一个动态。以上是记者掌握最新新闻，我们交还给棚内。我们现在所在位置是在垦丁大街，可以看到越接近中午，这个风势雨势也是逐渐的加强。垦丁大街几乎所有的店家都没有营业，铁门都是拉下来的。而我在旁边呢有一间这个唯一营业中的这个地中海早午餐，可以看到呢，店面里面呢是有店员在做准备，他们表示呢今天是会营业，但到目前为止呢，接近中午也还没有半个客人，因为整个大街是全部都空荡荡。就算呢是对面的这个海产店呢，它有亮着灯，但店家也表示呢，今天这个天气状况是真的没有办法做生意，所以摊子用帆布盖起来，他在做后续的一些准备，大概晚上也不会营业了。而这个大雨呢，跟这个台风也是影响了许多游客的行程。一团从香港来的游客呢，目前正要躲避台风，来听一下他们怎么说。吃东西会受影响，外面的店都没有开，早餐什么的。我们去7-11买了一间早餐，在车上面吃就可以了。也只有超商。对，到高雄住酒店待几个小时，应该台风就过了，那我们就可以一样继续玩了，没关系。好的，香港游客是表示呢，本来就是预计今天要离开垦丁，要到高雄，明天要回香港，但可能呢来到高雄之后呢，也会受到这个台风的影响，风势雨势非常的大，也让他们十分烦恼接下来的行程哦。而可以看到整个垦丁大街在今天一整天呢，包含晚上的这个大街夜市，可能都会因为这个台风的关系，全部都不营业了，整个大街是空荡荡的，没有地方可以觅食。以上就是在垦丁大街为您掌握的状况。持续
续带您来关心花莲各地的灾情。那记者目前所在位置呢，就在南安瀑布这边。不过我们要通往瀑布的路上，可以先看到这个路树是已经不敌这个风吹雨淋，这个已经整个已经拦腰倒了下来，已经树干是从中间直接倒塌下来到路上，就占据了整个道路上。但就是因为现在目前暴风圈已经逐渐在接近台湾了，现在花莲的风势雨势真的非常非常的猛烈。那我们可以看到，尤其是后方这个瀑布，水流量非常非常的大，因为今天下大雨，加上这个整个风吹，现在瀑布的从上面流下来可以说是非常的壮观。那目前呢，这个南安瀑布这个道路呢是没有办法通行的，还是要提醒民众非常要注意小心。那预估呢，这个台风就是在差不多快要来登陆，就是在中午前后就要从台东来登陆，还是提醒民众，花东地区首当其冲，风雨非常非常的大，没事还是不要出门。那以上是记者目前